接下来带您关心淡水北海岸的重点新闻。今天上午，市议员候选人陈伟杰来到了淡水竹围捷运站往台北方向的台二线道路旁边来拜票。不过，陈伟杰身旁多了许多的布条，还有标语，就是要表达淡水对外交通的重视。选举倒数17天，最近只要是早上要到台北上班的淡水居民，一定都会看到许多候选人在路口与大家打招呼。而今天上午天还没有亮，市议员候选人陈伟杰就来到了淡水竹围捷运站往台北方向的台二线道路旁边与大家拜票。但是仔细一看，陈伟杰身旁多了许多的布条，而这个就是要表达淡水对外交通的重视。我也实地在各个路口去体验，我们到底我们这个淡水地区唯一的对外通道台二线的一个车流量，那实际的感受之后，确实发现我们需要另外一条的一个道路来疏解我们淡水地区的交通问题哦。所以呢，伟杰才会今天这个跟这个淡北道路的这个我们的这个召集人呢，一起来这个路口来宣导说，我们需要另外一条道路。陈伟杰表示，过去3-4个月，时常站在台二线，在拜票的同时，也发现到淡水的连外道路的问题，并且也观察到这条道路的车流量可是相当可观，因此认为淡水北侧平面道路势在必行，才会与支持淡水北侧道路联盟社团合作，一起来表达诉求。淡水还有很多人不知道有淡北道路这条建设，那大家也可以看得很清楚，车流很大，我们淡水对外交通需要淡北道路来疏解台二线的目前的车流量。那我们也希望伟杰在当选议员之后能够来大力的改善淡水对外的交通，推动淡北道路的兴建。而支持淡北道联盟张连龙表示，今天与陈伟杰站在一起，就是希望能够得到他的认同，并且也期盼在陈伟杰当选议员之后，可以为淡水的连外交通来做努力。而陈伟杰表示，淡北道路是很多淡水用路人的心声，而这个也是他的政见之一，也期盼可以为淡水的交通争取更多建设。记者许端一淡水采访报道。